王源，王源。刚刚还在想你，就来找我了。看来我们真是心有灵犀。晚上好。晚上好，辛苦了一天，好好休息休息吧。我下班了。累坏了吧？快回家休息休息吧。好想家呀。家里的爸爸妈妈也很想你呢，别忘了多给他们打打电话。王源，王源，不得不说，你可真幸福，随时都能看到我。我想听你唱歌。心有灵犀，刚好想唱歌，来听听吧。因为遇见你，一切就注定，与你一起牵手往前进，每天值得回忆。